上个月，一位王姓妈妈的5岁宝宝洋洋又开始咳嗽了。因为冬天气温较低，宝宝最容易伤风咳嗽了。王妈妈找我说，现已咳了1周了，打针吃药都没好。我看了洋洋的舌苔，了解了他的病症，就给洋洋1碗水，喝下之后，洋洋就说嗓子酣畅许多。然后我给了王妈妈1罐，听王妈妈说就喝了3次，不再咳了。他来问这个玻璃罐中是什么，我就把这个食疗方具体的给他了。材料：金桔1千克，冰糖适量，根据自己口味定，柠檬1个，蜂蜜1勺。步骤： 1. 金桔用清水洗洁净，再用盐水泡半小时，沥干水，用小刀把金桔划10字花口，不喜欢整个的也能够切成2半，把子取出来，捏烂一点。2. 锅里倒入清水和冰糖，小火煮开，直至冰糖全部消融，倒入金桔，大火煮开后，改用小火煮至金桔扁了后关火，加1勺蜂蜜，这个蜂蜜加不加都能够的。3. 等晾凉后装进无水无油、通过消毒风干的玻璃罐里，密封冷藏。吃的时分取出直接吃，或许冲水吃都能够。金桔的效果： 1. 抗寒效果，常食金桔可增强机体的抗寒才华，防治伤风。 2. 醒酒效果，金桔滋味新鲜鲜美，具有醒酒的效果。 3. 助消化的效果，现代药理剖析以为金桔皮含有挥发性芳香油，其成分为柠檬贴、橙皮带、脂肪酸，对消化有平缓的影响效果，有助于消化。 4. 降血压效果，金桔不止美丽，其果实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金桔带等成分，金桔对血压能发作双向调度，对保护心血管功用，防止血管硬化、高血压等疾病有必定的效果。金桔80%的维生素 C 汇合在果皮上，每100克高达20零毫克。5. 保护血管效果，金桔对防止血管分裂、削减毛细血管脆性和通透性，减缓血管硬化有超卓的效果。6. 防治伤风效果，常食金桔还可增强机体的抗寒才华，防治伤风。7. 金桔作为食疗保健品，金桔蜜饯能够开胃，饮金桔汁能生津止渴，加萝卜汁、梨汁饮服能治咳嗽。金桔药性甘温，能理气解郁、化痰。是药3分毒，假如家里人感冒了，不妨试试这个偏方吧。